赵某戒杀素食，灾厄不到。明朝时，在江苏松江县的华亭镇，有一户赵姓人家，主人名叫赵大成，他的仆人阿忠随侍在侧已有数年，虽为主仆关系，但赵大成对待阿忠视如己出，宛如自家兄弟一般。每到假日，赵大成总是会带着全家大小一同外出踏青，并沿路做放生活动。哈哈哈！快走吧，你们自由了。哈哈哈！这天，赵大成又带着阿忠，打算到江边将鱼儿放生。阿忠啊，要看好水桶，不要把鱼撒出来了。是，主人。哎呀！啊，主人，有人失足落水啦，我得下去救他。事不宜迟，快去！我来啦！阿忠，小心安全呐！阿忠，你在哪里？回答我呀！阿忠，阿忠，快回来啊！没想到阿忠就这样的离开人间。失去阿忠对赵大成来说，简直是晴天霹雳的打击。于是他决定搭船至青浦探亲，顺便散心。一路上的山明水秀、鸟叫虫鸣，稍解他心中的郁闷愁苦。主人，主人，是我，主人。阿忠，你怎么会出现在此？主人，我现在名师当差役，今日是奉了阎王之命前来勾拿3人。是哪3人？一个是湖广人，另一人是您要探访的亲戚。至于第3人，是谁呀？你快说。是。哦，我知道，你要玩你比我猜的游戏。对，我来比，你来猜。你还记得吗？我最喜欢玩这个游戏了。帮忙提示几个字吧。3个字。第一个字，一般照，照是照吗？那第2个字呢？大，绝对是大，没有错。哈哈哈。那第3个字，赵大楼，赵大船，赵大炮，赵大成，对了吗？赵大成，对吗？是赵大成，那我答对了，哈哈哈！万来喜望，哎呦，我命休矣呀！您不必惊慌，生死有命，明晚我会再来找您。阿忠，我上有老，下有小，我不能死啊！阿忠，人呢？刚才是梦吗？对于这样如梦似幻的情境，赵大成显得忐忑不安，心不在焉，也没有心思留意身边的一景一物。一路晃晃悠悠地来到亲戚家门口。老爷，你怎么这样就走了？老爷。赵大成抱着无比沉重的心情，准备面对。夜幕再次缓缓低垂。主人，该来的还是会来，与其害怕逃避，不如坦然面对。我们走吧，阿忠。主人，您别担心，因你平时戒杀放生，功德圆满，已为您增福延寿。我今天来是向您辞行，但愿来世还能与你相遇。阿忠，保重了，谢谢你。
我常怀疑是什么样的感觉、想法和理由，让第一个人开始用鲜血污染了自己的嘴，容许自己的唇触碰到那些被谋杀的动物的肉，在餐桌上堆满了动物的尸体，还说那些刚刚还活蹦乱跳、有意识、有声音的动物是平日盘中飧。